Hello，这里是雅叶。那今天雅叶要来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雅叶在录游戏实况的时候啊，会对声音做一些后置哦。但是如果我们要对声音做后置的话，我们可能同时就我们在输出的时候，一般啦，预设输出的时候，已经是把我们的那个我们麦克风的声音还有游戏的声音全部都混在一起嘛，那你这样就没有办法针对自己的声音去做处理。所以说我们现在这边就有一个需求是，我们希望我们把我们游戏的声音跟我们麦克风的声音去做一个分轨的动作。那如果你只是想要做这个分轨的动作，那其实很简单，我们在这边选项这边档案设定这边我们在输出这里，我们可以发现我们这里有串流的设定。那我这边设定是输出音轨1，只有输出音轨1。那因为我现在在录影，所以我没有办法调整。那如果你没有在录影的时候呢，这个是可以设定的。那只有输出音轨1。那录影的时候啊，我这边格式会发现我音轨1是没有收音的，这边是没有打勾的，但是2、3、4打勾了。对，那我为什么要做这个呢？因为这个是跟我们接下来要说的有关。这样，我这边录影，我这边录音的时候，它有2、3、4三个轨道，也就是说，我的影片，我录影录出来的影片，它会有3支轨道。那我们这个部分是这样，首先就是我的麦克风在这边按一下，它这边有个进阶音讯属性。那这边可以发现我的麦克风，我这边麦克风这边我是录了轨道1跟轨道3，这样就是我为什么要录轨道1？我录轨道1的话，就是如果我现在在实况，那我实况的时候，它就是只有输出轨道1，那它会输出我麦克风的声音。对，那这是串流的时候，串流实况。那我在录影的时候，因为我事后录完影片，我要去做一个分享的就是编辑的动作，所以我这边就需要把它分开轨道编辑。所以说我要另外录一个轨道然后我把它放在轨道3。那这个是我个人的习惯，那玩家不一定要，就说你也不一定要照，反正你只要不同的轨道输出就可以。好，那我们这边各位可以看到，这边还有一个输出音效。这个输出音效其实就是我们电脑里面发出的所有声音。对，那如果你只是想要录游戏的声音的话，那你其实你只要用预设的输出音效跟麦克风音效，然后把两个做不同轨道的设定，就是你只要勾这样，就是我的电脑声音在就是我录影的时候它在第2轨，那我第1轨没有输出嘛，它在第2轨，那我麦克风在第3轨，那我这样我的影片就有2个轨道，那我就可以有2个声音，那我就可以去针对麦克风的声音跟游戏的声音去做分别的处理。但是如果我今天有一个需求，就是例如说我们现在在打连线的游戏，那连线的游戏你跟你的队友就会讲一些干话，可能用 Discord 啊之类的，可能会讲一些干话。那讲一些干话，你可能事后觉得可能要针对队友的声音去做一个消音，所以你可能会需要也把 Discord 的声音分离出来。但是 Discord 的声音它其实就是从你电脑发出的嘛，所以你如果用输出音效去抓的话，它会混在一起，你会没办法分离。所以我们同样的，我们就是这边我就是把它全部都关掉，不做这个设定。好，那我们如果要做 Discord 呢，我们其实会需要这个软体。我们到这个网站，复制这一段网址到这个网站。那网址的部分我会留在影片的那个说明栏里面。那复制这个网址，然后我们到我们的浏览器开新的网站。我们进入这个网页，这边有一个 Go to Download， 去下载。那下载，那下面我们有选择这个安装档，去下载它。那下载它安装完以后，记得因为它这个是那个 OBS 的插件，所以你要把它安装在你 OBS 安装的资料夹里面。
那安装完了以后呢，我们现在 OBS 就会有这个插件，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按这里，回到 OBS 里面按这边按一个加号，或者是这里按右键新增也可以。那它这里会有一个应用程式音讯输出截取，应用程式音讯输出截取，我们这里就建立一个名称，建立一个名称，你自己决定。那我这个东西其实就是我们刚刚那个东西，这个东西是这样。那我们这里呢，要在下面这边在这个 session 这边我们要选择我们要的应用程式。那我们现在就是这边要针对我的那个 Discord 去做设定。然后这边 add 好，有 Discord 它已经进来了。好，那我们这边按确定。那这个时候呢，这个东西这个频道这里就会出现 Discord， 就是我这个嘛 Discord 2在这里，它就会出现我 Discord 的声音。以后我 Discord 发出的声音就会在这里。那我这边就要设定这个频道的一样，我们设定它的轨道进阶音讯属性。我这边因为我刚刚说了，我麦克风的声音是在轨道3。那我们 Discord 如果我们现在在串流的话，我们一样只串流轨道1，所以我要让它在轨道1也有。那我现在要让它跟我游戏的声音分开，也要跟我自己麦克风的声音分开，所以我们就把它放在轨道4。这样可以理解。好，那再来就是我们的游戏的声音。那我现在没有开游戏，因为我现在在录这个教学。那我们就一样我们假设我们现在在播影片好了。那我现在一样是那个应用程式音讯输出截取，这边去设定一个好，假设是游戏声音，游戏音效，假设是这样。那我一样这边我这边有这个的声音，那我这边就是设定那个我的 这个 Pod Player， 对，这个那一样 add 进来。那这样的话，这边就会出现一个我的游戏音效。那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跑条这里，这边我现在放音乐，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就是这个游戏音效这边，它就随着我电脑放音乐，它就会截取到这个视窗的声音。那因为我现在 Discord 我现在是没有接 Discord 频道，所以 Discord 当然没有声音。那如果你在游戏中有跟你的队友有透过 Discord 做麦克风联系的话，那他的声音就被录到这个频道里面。对，那同样的，我们这边也要给他一个频道。我按错了，这个进阶音讯属性这边，我们这个输出那个游戏音效这边，那我就是要给它因为这个是我游戏本身的声音，所以我要给它在最前面的轨道，所以我给它第2轨。那第1轨是如果我在串流的时候，就是我现在在做直播的时候的话，就会使用到第1轨。对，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完成了这个基本设定。好，那我再回来这里，对，设定。为什么我输出这边录影我要设234？因为这个234就表示我录影的时候我不录第1轨道，我只录2、3、4 3个轨道。那现在2、3、4 3个轨道分别就是我游戏的声音，那我 Discord 的声音跟我麦克风的声音。那接下来就可以按照玩家的，就是说你使用者的喜好，那你去设定你影片的那个轨道。那举个例子，我最近在录的这个 Relayer 的影片，它其实就是这样，音讯这边它就有3个频道，它这边就有3个频道，那我这边就可以针对我的档案去这样做，我这样，那我的第1个轨道呢，它就是游戏本身，那因为你还要兼轨道1嘛。对，就是我们在这边属性这里，它是轨道1音讯是轨道1，所以它会是我们游戏本身的声音。那我这边一样就是有新增音讯轨道。我这边新增2个音讯轨道，
那我这边一样把我的档案放进来。哦，播放清单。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波形是一样的嘛？因为我们是第一轨道这样，那我一样属性这边切到音讯，那第二轨道就会是我自己麦克风的声音，对，这就会是我自己麦克风的声音。那所以可以看到这个波形是不一样的。那在第三轨道一样啊，音讯3。那因为我在录实况的时候，当然不会让 Discord 的其他玩，因为这是单机游戏来干扰我，所以说轨道3它是没有声音的。对，但如果你今天玩的是连线游戏要做编辑的话，那你可以把你跟你队友的声音去做分开的录制。好，那我们今天的讲解就到这边，那希望各位有所帮助。好，拜拜。